这可不是 AI，而是汪家女士带着她的2个崽崽。因为他们一家3口都是一身的焦黄色，像是刚从泥堆里爬出来的一样，所以大家笑称他们是土地公一家3口。汪家的成员一直都是避风峡的优秀员工，校服可以说是穿的最好的，嘉阳嘉柏就是最具代表性的代表。汪家是在2007年被救助于汪家沟，也因此取名汪家。他共繁育了5胎7崽，如今已经到了第3代。冰城、颜慧还有南小月都已经有了崽崽。汪家的势力在中兴悄然崛起，虽然还赶不上4大家族，但他们的实力也不容小觑。汪家带崽也很有趣，每次只要奶爸奶妈给孩子一点磨牙的零食，汪家那是闻着味儿就来了，根本丝毫不带犹豫的抢过孩子手里的吃的就往自己嘴里塞，主打一个苦谁都不能苦自己，为娘也要长身体。